Hello， 南都娱乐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李文翰。有那么好的机会，有那么好的机会，我爸巴不得上的。他得知了就是这个邀约，然后第一反应。第一反应是，不行不行，我不行我不行。你有给爸爸一些代替口型的建议吗？就要怎么表现？就表现的自然一些就可以。这不是应该的吗？女孩子不是应该就只负责美吗？你早几年在节目里说是觉得，爸爸这样有点惨，现在还这样觉得吗？不这样觉得了，我觉得我爸罪有应得，应该的。男生嘛，男生就应该这样，女生就应该负责美，男生就应该负责赚钱做家务。爸爸后面之后的在节目里面有没有就稍微可以从容一点？好多了。我觉得不能说是变化吧，有一点点微妙的变化吧，可能因为我之前毕竟就是回家像探亲一样嘛，但是跟我爸连续住5天啊，这样之后我就觉得我跟我爸待在一起至少比原来至少要更自在更舒服。对，就是因为我属狗，所以我们家人给我起了一个名字叫旺旺。对啊，也不算研究了，因为我妈说那个属兔的跟我合。所以未来就是你长得属兔的。也不能强求这种东西，随缘随缘。什么时候开始对这些比较有研究？开始。也没有研究过，就我妈说了一嘴，就是属兔跟我合，然后。我就记住了。所以你是一个听妈妈的话的。才听一句哎。最近掌握的新技能啊，烧饭、砍鸡。哪种菜比较新鲜的菜，或者是刚醪糟金鲳鱼。醪糟金鲳鱼是一个什么菜？醪糟金鲳鱼那个看了之后的一路陈年，大家就可以知道。对，砍那个鸡。大家看新一期《玉露陈年》就知道了。那你应该评价一下你的这个烹饪水平。100分。满分1000分。对。什么时候开始养成的？很早之前了。因为就嘴唇不会干裂啊，所以你还是一个干燥型的。对，我那火气比较旺盛，对，然后就对。有没有其他一些别的大家不知道的小习惯？不知道的小习惯，我小习惯几乎都被大家知道了，已经。不知道的小习惯，吃手。咬手，咬手指甲还是手？死皮。就跟做功课一样，嘴上还好啦，最主要是手上的，看不得它死皮，就要揪，就要咬。我的梦想是，我很小的时候是想当一个军人，然后后来是想去打篮球，当篮球运动员，然后的话。如果不做这行的话，我会去电竞选手。50岁之后的生活状态啊，抠脚老汉。没有啊，就逗逗鸟啊，什么听听歌啊，跟老伴儿看看电影啊。什么在家烧烧饭啊，旅个游啥的。那个时候就希望你退了是吧？50岁哎，也不一定啦。其实50岁，如果我唱得动、跳得动的话，我还是会站在舞台上的。